东北师范大学防务学者特聘教授，东北师范大学历史文化学院教授、博士生导师王艳辉先生。王老师还兼任中国史学会理事、秦汉史研究会副会长、吉林省历史学会副会长，主要从事秦汉史简博学研究，以出版《秦汉户籍管理与复议制度研究》、《古史体系的建构与重塑》。古史分期与社会理论、形态理论研究，张家山汉简二年律定与汉代社会研究、汉代豪门研究等专著多部，在中国社会科学、历史研究、中国史研究、史学月刊等刊物发表论文50余篇，其中一部专著入选国家社会科学成果文库。两部专著获吉林省社会科学优秀成果著作一等奖，一篇论文获教育部高等学校科学研究优秀成果奖论文奖二等奖，多篇论文获吉林省社会科学优秀成果奖论文类一等奖二等奖。王老师对秦汉史研究主要聚焦于秦汉的户籍与中央财政，张家山汉简二年律令与汉代社会。汉代豪民与地方治理等不同领域，从不同维度全面系统地研究秦汉时期政治、经济和社会，并在史学理论层面对古史分期与社会形态理论，以及地质早期国家权力与社会的关系进行深入探讨。无论从秦汉史研究角度，还是从史学理论研究角度。周秦变革是秦汉史研究和史学理论研究不可绕过的重要学术议题。这种变革从地质的视角看，中国早期国家与社会之间的支配关系的建立，是具有史学体系建构意义的。王老师今天晚上呢，将以周秦变革与地质早期国家权力支配社会为题，探讨这一问题。下面。我们在线上以热烈的掌声有请王老师开讲。非常感谢郑显峰院长的这个盛情邀请。盛院长跟我说了很长时间了，因为这学期我们这个长春疫情的问题，只是线上上课，以前呢很多研究生课呀没有课件，所以一直忙的就天天做课件。我今天向大家汇报这个题目没有成型，因为我从事的研究呢更多的属于这个实证的研究。不太适合做这个学术报告。今天呢，这个想法呢，就是几年前呢开会的时候想过，但是呢一直也没有去写出来。最近因为这个盛院长的邀请，我就把它整理一下。有很多不成熟的方面。题目看呢好像有些理论思考，实质上呢可能更多的还是实证的一些个想法。下面呢，我就把我这个想法向大家做以汇报。今天汇报这个题目是周秦变革与地质早期国家权力支配社会。这个问题啊，其实我在考虑的时候，怎么去思考？那么呢，这个首先要谈到的就是这个行政一元化这个体制的建立。那么这个建立呢，这个内容呢，大家其实都很熟。但是呢，要说明这个问题呢，还需要做一些交代。那么呢，这些问题呢，我可能就要简单的少说一些。我在想的这个国家行政支配社会，是从两个层面来思考的，或者说两个维度。一个就是国家行政机构中，行政权高于立法权和司法权，形成行政一元化的体制。
第二个层面呢，就是在官民结构中，国家的行政体系主导社会，各种社会组织基本不具有地方自治的功能。那么我们这个题目叫周期变革，这个变革这个问题大家都很熟，他就讲在这个时期，中国的社会发生了一次重大的社会转型，是从封建社会走向帝制社会，并在这个秦汉时期确立了国家行政一元化的体制。那么呢，我们回顾一下在春秋时期，春秋西周春秋时期，从这个权力支配的意义上讲，当时本质上应该是一种分权的结构，通过层层的分封，国家权力分散到各级诸侯和产业主。那么呢，这种局面它就决定了当时的权力支配关系是多元的，也就是说，当时是一种分权式的王权支配。那么，历史进入帝制以后，国家的权力支配关系是多元的还是一元的？这是需要我们去思考的。那么我在考虑这个问题，我在想，其实判定一个社会的基本样态，权力支配关系是决定社会属性和社会关系的一个重要尺度。那么这个权力，它可以是政治权力，也可以是经济权力，或者是宗教权力。在社会发展的不同阶段，权力支配关系是错综复杂的。但是其中总有一种权力凌驾于其他权力之上，规范和决定其他权力的边界和运行。这里边我特别强调这个决定其他权力的边界。所以呢，考察秦汉以后的社会结构，从国家权力支配的角度考察，或许能够抓住问题的本质。那么，国家权力支配这个提法不是我最早提出的。它是新时期以来许多学者的共识，比如大家熟悉的王玉泉先生，他讲，他说，在中国家长制专制封建社会中，起决定作用的是政治权力，不是经济权力。他把这个秦以后叫封建社会，是受这个当时这个五行态的影响，所以他这个形容还是这么说。王家范先生讲说，中国历史上的一切内容都以政治为转移，整个社会是一个政治一体化的政治类型。刘志华先生提出了王权主义思想，他归纳自己对中国历史的根本看法。那么他的归纳，大家可以看他写的80字述，后半部分有2/3的篇幅是对他一生思考问题和他思想的学术主张的一种凝结。那么他说，王权是基于社会经济又超乎社会经济的一种特殊存在。这种靠武力为基础形成的王权统治的社会，就总体而言，不是经济力量决定了权力分配，而是权力分配决定着经济，社会经济分配。那么呢，在社会关系中的主体是权力分配的产物，在社会结构各种因素中，王权体系是一种社会结构，并在这个注重结构中居主导的地位。那么整个呢，这个刘志华先生对王权主义的论述很多，这个李自成先生啊，就把这个刘志华先生的学术主张概括为国家权力支配社会，他认为，国家权力支配社会，既是一种历史观，也是一种方法论。这个问题我们不能展开。那么呢，我本人对中国帝制早期社会结构的基本认识，基本上是赞同以上注家的观点。我认为秦汉时期占统治地位的权力支配关系属于国家权力支配，国家对社会的控制是一种行政一元化的支配体制。那么在这个部分呢，我们就略说。我们看中央官僚机构，秦汉时期的中央机构官僚这个机构和官僚制度，号称三公九卿，丞相总揽重务，驻卿分署理政，丞相的权力由皇帝赋予，
不存在行政、立法和司法的分权，军国大政都由皇帝专断。我们看到的这个立法权，在那个时期赈济法律，法律的制定是经过诏敕编修、定住令、俱威令等等程序来完成。司法权这个时期有一种制度叫一狱演报，出土文献称为奏演书。也就是说，一些重大的案件和疑难的案件，由县上演到郡，郡国，郡国再上演到廷尉，廷尉最后上演皇帝，由皇帝裁决。那么这里边有一个故事，就是汉武帝时期的廷尉杜周，他就看着皇帝的旨意来断狱，有人就质问他，说：“君为天下绝平，不循三尺法。”专以人主意志为喻，喻者固如是乎？三尺法说当时的简牍时代，法律抄写在三尺的简牍上。那么杜周说呀，说三尺安除哉？前主所事铸为律，后主所事书为令，当时为是，何古之法乎？他说这个古是指的前朝，所以这里边更重要的是说当时为是。当朝为是，那么呢，这就是他的回答。由此可见，当时的司法权是掌握在皇帝手里。那么，我们再看看郡县两级行政机构，郡府和县廷的机构，它的设计同样是行政一元化的体制。郡守县令是郡的和县的行政首脑，也是司法首脑，行政司法不分。那么呢，他可以通过调教、教令等形式颁布一些地方法规，但是他必须遵从国家的法令，是吧？也就是说，郡县的权力不过是皇权的延伸，皇权通过他所直接任命的地方长官来实现对地方的直接控制。县以下，县以下呢？这个时期分成三个系统，分别是乡部、田部和町部。这都是县的派出机构，那么这个乡部呢，主民政；田部、田舍夫和田佐分部负责农田水利，监督农业生产活动；町部主要是负责治安。那么我们讲说，中国地质早期建立的是国家行政一元化的体制，其实这个话题涉及到最近几年学界在争议的一个话题，就是乡绅自治和士绅自治的话题，也就是说。基层社会，县以下的基层社会，我们说的乡村，是不是自治的问题？那么这个话题早在20世纪40年代，首先由费孝通先生提出。他在他的很多作品里边，是吧？他提出了一个双轨制的一个结论。他认为县以上实行的是中央集权，县以下实行的是自治体制。那么他说，中国自秦始皇废封建止郡县以后，中央派遣的官员到知县为止，历代在县以下虽然设置了名目繁多的基层组织，但都属于旨意性质，一般不被视为指官系统。那么到了20世纪90年代以后，我们这个盛院长，我们这个年龄差不多都知道在这个时期，中国农村的三农问题日益突出了。当时的一个研究三农问题的专家温铁军，他明确提出了"皇权不下县"的主张。他说："自秦制郡县以来，历史上从来是皇权不下县的。自秦代建立郡县制以来，2000多年，政权只设置到县一级。那么这个结论是。"后来就引，因为这都是在社会学和社会史这个角度来提出的。那么呢，后到了90年代以后，就引入到了历史学界，特别是自明清和民国史的学者，在这个问题上有很多的议论，有很多的研究，也有很多的争议。那么我的想法是这样，就说唐宋以后，随着史官的品级化，县以下的区乡公所以及这个设置的这个保甲、里甲等等，
确实不属于国家的指挥系统。那么呢，这种情况呢，马多林在《文献通考》称之为旨意。那么在这种条件下，乡绅也好，士绅也好，在地方社会，它就会发挥更大的作用。在这，也就是说，这个时期是可以讨论地方是否存在自治的问题。但是在中国地质早期，是不是这样这么一种情况呢？那么呢，我们对这个问题的回答当然是否定的。我们可以从乡部的设置和它的职权获得说明，这个我们不展开啊。第一个，乡部是县廷的派出机构，乡部的主官是国家的在编的吏员。最有力的证据是在这个引湾汉墓，这个现在的这个连云港啊，出这个引湾村发掘了一座汉墓。出土了引湾汉墓的简牍，其中有一部是东海吏员、东海郡吏员部。整个这些个文件都属于郡上级到中央的材料，那么他就记录了38个县邑侯国的吏员编制情况，这是其中的一个县——海西县。海西的县的吏员往下一直到乡社府，是吧？乡有志到乡佐，到亭长。所以呢，这个乡部主官属于国家吏员的编制内的职官，不是旨意身份。那么第二个，乡部的主官领取国家的俸禄，这个在张家山汉墓竹简志律里边有非常清楚的规定，乡部都是200担，都是200担。乡部在地方是有固定的制度，它是县廷的派出的。常设机构，也就是说，在讨论皇权下不下线的时候，否定皇权下线，那么呢，他的一个理由就是说，后代的区县公所不属于常设机构，是临时性的。但是，在中国地质早期，乡部是一个常设机构。我们从这个户律里边就可以看到。他规定说，以八月令、乡部设府、吏令使、杂案户籍复常提亭，常以后就不是这个情况了。简直变异以后，纸张大量和印刷术的发明，那么呢，这个户籍都由县来编制。那么现在呢，他是在户籍，包括户籍在内的各种部级，都是在乡编制，正本常在乡，副本。上报县廷，那么呢，这就证明在乡部有固定的办公场所。第四个，乡部主官配有权力象征的印绶。《汉书·百科公卿表》规定，比200担以上，同印黄绶。乡部主官至200担，佩戴同印黄绶，这是当时权力的一个最有力的证明，也是国家权力。下到乡，就也就是说皇权下县的一个最直接的证明。那么呢，我们把这些个综合到一起，就可以看到，乡部主官属于国家编制内的正式吏员，领取国家的俸禄，佩戴法定的权力标志物印绶，并非所谓的旨意性质，说明皇权是下县的。那么我们再往下看，乡以下有礼的设置。理政或者理典，他不是国家的正式吏员了。其实这个我正在和我在读的博士在讨论，说这个根据现在的这新的资料，那么这个理政或者理典是不是有后代所说的那个旨意的那种性质，是吧？但是呢，他的这个职能是隶属于国家的行政体系，礼的性质是行政村，不论当时的城市还是乡村。他的这个乡里规划都很细致的，都很严密的，是吧？都是人为的规划的一个居住的单位，乡和里也都有围墙一类的建筑，是封闭的，这么一种封闭化的行政管理，到唐代仍然是仿制，其实在城市里边也是仿，是吧？仿制它也是封闭的，宋代才开放，因此呢，这个当时的这个里不是后代的散村，不是后代的散村。所以，我们讲说，周秦变革以后，中国就建立了自上而下的垂直化的
国家行政体制，在果和民之间几乎不存在政治真空。我们现在比较喜欢说差几公里啊，其实那个时期就不差几公里，国家的权力直接达到每家每户。那么这种行政支配体制的奥秘，古人有一个形象的说法，就是立除一孔。那么当时每一个人的社会身份由国家来规定，他的政治地位、田宅的占有、自然资源的利用，甚至思想信仰，都由国家权力来决定。这是我们从这一个层面说，当时建立的是国家行政一元化的体制。那么，在国家它的反面，是吧？这是正题，我们看它的反题。反题在国家行政组织之外，当时还会有很多社会组织。那么，这些个社会组织在社会基层社会的日常秩序中又发挥怎么作用呢？这就是我们要思考的第二个维度。在帝制早期，也就是我从事研究的这个秦汉这个时期，基层社会组织包括行政礼仪、家族组织、各种类型的单、宗教团体。那么其中，大家知道宗教团体出现的很晚，一直到东汉末年才有五斗米道和太平道。因此呢，这个对于考察整个这个时期意义不大。所以我们重点介绍家族组织和民间组织这个单，是吧？那么呢，这两个组织在基层社会是不是发挥了支配的作用？也就是说，它是不是自治呢？这就是我要考虑的第二个问题啊。这个第二个问题就是讲这个家族组织和国家权力的疏离和结合。这个疏离这个概念好像用的不是很准确。我在做课件的时候想了很久，也没想出一个更加好的一个概念。家族是西周春秋时期的社会的基本单位，所以那个时期可以这个称之为家族共同体，是吧？那么当时的家族类型包括王族、贵族和庶民家族。王族我们可以不讲。那么在封建社会，通过自上而下的分封和自下而上的隶属，在社会上形成了稳固的社会等级。这个等级是相对稳固的、固化。那么贵族等级的卿大夫士，它既是一种家族组织，也是一种社会组织和军事组织，是吧？而且这种等级是长期的，基本不变的。那么一直到了春秋中后期，战国时期才发生变化。他的社会身份是世袭的，所以《诗经》里边讲说："泛舟之士，不贤以士。"士就是世袭世代，是吧？庶民社会组织也是家族，是吧？那么在这种家族呢，它更多表现为一种生产组织和生活居住单位，这个是这个朱文翰先生在商周家族形态研究里边特别有那么一部分在谈这个问题。那么封建社会的政治基础我们知道是士族士官，当时的周王室、王室、公室和卿大夫之家的那些个官，比如说卿士是吧、太史、臣僚，实行的是士官，士官呢都来自于士族。所以呢，当时的士族士官基本垄断了当时的王室和公室的职官体系。因此呢，那个时期的特点，家族和国家的特点，就是家族、贵族家族和国家权力紧密结合在一起，合二为一。那么，周期变革变化了，它是一场全方位的社会转型，是吧？那么，这个转化就是从封建社会转向帝制社会，在这个转变中，法家理论为实行这种转化提供了一个理论的预设，这是中国的特殊性。那么，法家理论在政治上主张国家国权高于一切，国家利益至上，这是我们中国的传统。在经济上，主张国家垄断一切自然资源和生产资源，立除一孔，限制民间的商务。它不是限制商业，限制民间的商务，排斥技艺，
实现国家利益的最大化。在社会上，主张削弱甚至消灭贵族家族，是吧？构建以君主专制为终极诉求的官民两级结构的社会关系。那么，正是在法家理论的预设下，战国时期各国的变法运动。投以削弱实体宗族家族组织势力，加强君主专制为他的最终极的目标，啊，终极的目标。那么呢，在这种条件下，不仅这个宗法家族的传统地位一落千丈，而且新兴的军功地主家族的地位也变动无常。新兴的军功地主家族和西周春秋比。最大的变化，它就是变化无常。那么也就是说，在新型官僚制度建立以后，皇族之外的家族组织，以国家的和国家的权力，经历了一个较长时期的疏远和分离，或者说家族组织本身就成为国家权力拆分和打击的对象。那么在这个条件下，它就决定了家族组织在基层社会的影响力和支配力是有限的。不是说它没有影响，是吧？它有限，它只有倚望于国家的行政权力才能获得发展，是吧？才能凭借它的经济力支配宗族成员和贫困的农民，这是有限的一种关系。那么我们看一看那个秦和西汉对家族组织的拆分和打击，是吧？商业变法规定的分役令，这个法令。一直到三国魏文帝时期才最后废除，因此他也就说，其实，在两汉还在实行。另外一个是千豪，这是拆分嘛？千豪，秦始皇统一六国过程中，把新占领的地区称为新地，那么他把吞并的诸侯国的王族和富豪都迁到其他地区，统一以后，又悉天下豪富于咸阳12万户。西汉建立以后，刘邦接受娄敬的建议，西齐筑田，楚昭曲井，燕赵韩魏后，集豪杰名家于关中。那么对这个千豪，《汉书》说，《汉书》里边记载说，汉兴立都长安，西齐筑田，楚昭曲井，集功臣。助功臣家于长陵，这个助功臣家就包括开国功臣。那么也就是说，当时的大族、家族规模大的都被迁，被迁的这些家族包括了诸侯国的王族、名家，是吧？又包括了助功臣。那么呢，这种强制的迁徙的做法，从秦到汉初在实行，一直实行到汉元帝。班固在《西都赋》里边称它为“三选七迁”。三选就是西三种人，那就是立2000石、高知妇人和豪杰并肩之家。立2000石很容易理解，做到2000石的官员是吧？那么就被吸了，包括中央官僚，也包括地方的官僚。高知妇人，也就是家资百万以上的家庭、家族是吧？大概是百万以上就要被吸是吧？豪杰并肩之家，这个豪杰指的是汉初的那个大侠，是吧？你比如说武帝时期的那个郭谢，那么家在河内的知县，吸天下富豪于茂陵的时候，就是汉武帝时期，汉武帝给自己建那个陵。史记说，谢家贫不终之，就没达到被吸的那个线儿。大将军卫青还为他向汉武帝求情，汉武帝说。不以权治使将军为言，此其家不贫，所以还是被吸了。并肩之家就比较宽泛了。武帝时期，张汤决策了那么多的问题，你比如说盐铁管盐铁啊，除帅免令告免令，那么他被称为除豪强并肩之家。那个这个里边就包括了太多的民营工商业者。也就是当时的民营工商业者，汉初曾经持天下之锦，放开了自然资源，由民间可以去开发利用。
因此成长起一大批民营的企业家，这些民营企业家都在被迁徙的行列，当然也包括乡里豪民，那么呢，这个吸了以后，是不是还是聚族而居呢？如果是聚族而居，他只是换了个地方，他的力量还没有削弱。其实这个时期还有一个措施就是拆分。对于这个拆分问题啊，《史记》《汉书》没有详细的记载，《后汉书》有些个蛛丝马迹。你比如说，会稽山阴人叫郑弘，他官做到了太尉。李贤说，其曾祖父本齐国临淄人，官至蜀郡蜀国都尉。武帝时袭强东大姓，不得逐居，降二职，徙居山阴。不得逐居这句话的记载，这个就很难找，就这么一句。我们这个秦汉史的研究就麻烦，就是资料太少，就是找到这么一句"不得逐居"，不得逐居就是强制拆分。所以你一个大家族规模本来很大，我给你拆得七零八落。那么这种说法呢，他说的是汉武帝时期的事迹，是不是西汉的通志呢？那么我们再接着找材料，就找到东汉时期啊，有一个三朝元老叫第五伦。是京兆长陵人，他的先祖是齐铸田，说铸田西园林者多，故以赤地为氏。就呢，这个家族被拆分以后，按照那个顺序，第一、第二、第三、第四、第五。所以这个王弗在《潜伏论》里面就说，汉高祖西铸田关中，而有第一支第八姓。就说呢，这个田氏被迁到关中以后，国家不允许他们聚族而居。而是讲他拆分，定居于不同地区，所以呢，这个不得逐居就应该是西汉初年到汉元帝时期的一个通志。那么呢，以上的记载就说明，秦及西汉通过分邑令和迁豪，造就了五口之家的汪洋大海。尽管如是说，当然我们也说也要认识到，他不排除父子兄弟。通聚而居的情况，在这个湖北云梦睡虎地秦简那块有一个谥号的秦墓，出土了两块木牍，内容是两封家书，有两个士兵在前线给老家写信，他老家在安陆，那么呢，收信人呢是他们的长兄，叫钟，也就是墓主，两封家书的内容很长，这里面就说呢，这个大意啊，说这个黑夫和精。请家里给他们赶紧寄钱，再让他母亲呢做几件夏天穿的衣服，要说呢就收信以后马上回信，告诉官府授予爵位的文书送没送到家里呀？那么呢这个里边还提到了说这个京啊还特别惦记他的新媳妇儿和这个字我也没查念冤吧？那个黄章香说应该是京的女儿，要让他照顾好老人，别跟老人生气。那么呢我们看这个家庭。从提到的人物，这个家庭就包括这么多人。那么你如果再考虑到这个钟黑夫也成家，这个家庭人口就是八口以上了，是吧？那么这个黑夫和京的家乡是安陆县，原来是楚地，楚国的。睡虎地秦简有个编年记，里面呢记载秦昭王29年攻安陆。结合其他材料，秦就是在这一年设立的南郡。安陆县就是南郡的属县，那么也就说明呢，秦对诸侯的蚕食和兼并，他的分邑令在推行到这些新地的时候，执行的并不严格，这是一种理解。另外还可以理解说，关东诸国的风俗本来就和齐地和秦地存在很大差别，它不是短时间内可以改变的。也就是在秦地是不是也存在这种情况？没有材料。没有材料。那么尽管如此，我们说，由于分邑令的推行和迁豪之后的不得逐居，家族组织始终处于不断拆分的过程之中，分户析产就成为民间的一个经常性的行为和风俗。我们看这里边，云梦秦简有日书，日书就是当时的一个占卜用书，民间流行很广。这个里边特别为分邑选择了吉日。说这一天离日，这天呢不可以嫁女、娶夫和入人民出产。人民在这个时期就是被称就是奴隶了。
唯利分一，就这一天分家最好。那么贾谊批评秦叔也说，家父子壮则出分，家贫子壮则出罪。《汉书地理志》记载河内是吧？河内郡说好生分，是吧？也是分。颍川郡好争讼分宜，淮南一带还流行这个罪子习俗等等等等。那么呢，通过以上的考察，我们可以说，整个中国地质早期当时的家庭类型应该以核心家庭为主要形式，就是夫妻子女型。那么呢，这个人口我们看，《汉书地理志》记载，平定元始二年，全国的民户和口数平均每家4.9，不到5口。《续汉书》记载了两个时段的这个人口数、户口数，人均大概也是4.9和5口。那么呢，到了西汉、东汉的末年，户均才达到5口以上。那么这些户数当然是当时不同类型家庭的人口和总户数的一个平均值，它包括了当时的这个大家，所谓的大家、中家和小家。当然，我们还要想到，还要记住，就是在当时的家庭人口户籍统计里边，奴婢也要计算在家庭人口之中。这个以前呢，没有一个确切的材料，是吧？我们可以那么想，但是呢，不好说。比如说，到了西汉的末年，是这个时期人口最多的人口数，那么就是6000万。那么6000万，有很多学者就主张，奴婢不计算在总这个人口数里边。如果奴婢不计算在里边，那么就意味着当时的人口不仅仅是6000万了，它应该是在6000万以上，甚至7000万了。那么呢，我们最后能够确认它的，就是在2016到2017年。在青岛，黄山叫黄岛区有个屯子叫土山屯，发现了一个汉墓，里边有一个类似于上记的那么一个文书，被称为唐义元寿二年药具部，这是原来的题名，记载唐邑县的人口和户口数。他说这个户多少，口多少。口中说7330奴婢，那么就说呢，这个当时的奴婢要计算在一个县、一个郡全国的总人口之中，当然它也一定记载在家庭人口之中。因此呢，我们在这个礼乐情节里边那个户籍简里边，那么那里边谁家有奴隶，那就要记上去。那么在这个前提下，当时的大家像贵戚、官僚、乡里豪富。当时也都是聚族里居，不是聚族而居。聚族里居，也就是还是以小家庭的形式来居住。我们看到《后汉书》里面提到很多三世同堂的家族，是吧？但是呢，不多见，是吧？史书里边我们发现一个规律：它越大肆宣扬的东西，恰恰是那个时期越缺少的东西。所以呢，他鼓吹的三世同堂其实是做不到的。当时整体上是做不到三世同堂，而且这种家庭组织里边还包括奴婢，是吧？也改变不了五口之家的这个普遍的状态。那么呢，从家族组织演变轨迹来说，我讲这么多想说明什么问题呢？就是你如果我们把西周春秋和中古时期的六朝，你要把它比作家族组织和国家权力高度结合的两个驼峰的话，地质早期的秦和西汉正处在两个驼峰的这个之间的这个峰顶。那么呢，在这个时期，由于家族组织和国家权力相对的疏离，使他在基层社会的日常秩序中，他所发挥的作用影响是有限的。因此说，他在基层社会的支配作用，改变不了国家行政支配的格局。当然，我们说京师贵戚、地方豪强，难免横行县里，乡里，这个方面的材料，那个教材里面都写了很多了，是吧？但是它往往成为酷吏或者叫能治巨的地方官打击的对象。那么京师贵戚也在不断的轮换，是吧？这是个大体的情况。回过头来，我们再看
家族组织和国家权力疏离了，但是它又在不断的走向一个解合的过程。那么我们说，随着宗法家族的衰落，新型的军功地主就走上了历史的舞台。那么秦呢，他就建立了基于功劳的军功爵制等级秩序，造就了一大批新型的军功地主。但是我们要记住，这种军功爵制和西周春秋时期的爵制相比，它有很大的不同。这个最突出的不同就是说，军功爵制等级是动态的和不稳定的，而不是固化的和超稳定的，和西周春秋正是相反。那么，军功地主家族在不断的产生，也在不断的消亡。作为社会中坚力量呢，家族组织相对的虚弱。那么，这个考察呢，是由陕师大的梁云教授做过考察，他写的这个书应该是他的博士论文吧。他的考察，他说秦国国君的墓和卿大夫的墓之间的落差非常大，卿大夫以下相邻墓葬之间的差距又非常模糊，就是说的战国中期以前。那么到了战国中期以后，也就是军功爵制建立以后，他说贵族墓中的铜五鼎改为铜二鼎，五鼎是诸侯，七鼎是天子。那么呢，就是说诸侯的墓，是吧？贵族墓的那个五鼎就变成了两鼎。进一步的泯灭了大夫和士之间的差别。他说，这种现象反映了秦国的国君权力高度集中，中间阶层非常羸弱。这就和西周春秋完全不同，完全不同。这个中间阶层又在类似我们说中产啊，那么我们打个比方，是吧？橄榄球中间大，这个秦这个是到了两的这个地质早期是反的。中间没有权，中间没有权。那么就说呢，官僚行政取代贵族行政的过程，也就是弱化甚至取缔家族组织支配社会的合法性。那么到了西汉，汉初号称布衣将相，说明当时的军功地主之家，他的出身都是细族，都是单门。刘邦击败项羽以后，论功行封，群臣争功，群臣争功。告主讲了很多理由，是吧？讲了很多理由。最后他说："说诸君独以身随我，多则两三人。今萧何举中数十人，皆随我，功不可没。"所以他就排名第一。就他举中来随才数十人，但是我们看资料，到了东汉后期，是吧？甚至两汉之际，那一举族都上千家，那就是差别很大。萧何以前在做沛县的功劳称为豪吏，是吧？称为豪吏。那么在这个整个汉初的这个结构里边，他是特例了。刘邦时期封了143个列侯，后代又陆续分封，这些个十亿家族构成了当时的贵族阶层。但是这些侯不管是什么侯，衣食租税，不得领土之民。在法律地位上没有独立的行政支配权，他不能管地方，是吧？侯列侯隶属于县，隶属于郡，那么呢，他不能治民呢。而且呢，一旦实权，终家道中衰。所以那个刘邦封的那么多侯，到了武帝时期，班固说：“民有节矣，毛矣，都没有了，都没有。因此，我们说呢，这个。这是讲继续上一个问题的一个论述，前面讲了那个拆分是吧？那么这些军功地主家族是个什么变？是个什么状态？它就是这么一个状态。那么呢，汉代家族组织的发展，它和国家权力的逐渐的结合，是从西汉中后期开始。那么呢，这个过程大概有这么可以把它归纳为两个途径，一个方面就是儒学独尊，通经入室。是吧？通经入室，儒家经典成为当时社会的知识背景，获得知识只有去读儒家经典。那么，儒学在传承过程中一经多解，各有师法和家法，
垄断了一门经学，并把它立于官学，就可以坐之公卿，进而成为经学世家。经学世家一般都累世做官，所以就是官僚世家，两者是合二为一的。那么呢，这种世家从文献记载来看，出现于西汉中后期。你看这个《汉书》《后汉书》那个列传，记载他的先祖传祖的这个祖父是吧？做的官往往都叫家世两千担，累世两千担，这些个概念就成为出身的一个标签。另一个方面就是汉元帝放弃千侯，这是汉代政治发生逆转的一个节点。那么呢，这个放弃千侯以后，乡里豪民家族势力开始膨胀了。到了汉成帝时期，那个陈塘有一个尚书，他这里边这句话很有意思的，他说：“天下民不惜筑陵30余岁矣，关东富人易种，多归良田亦是贫。关东富人易种不迁了，他就可以多种经营了，就形成地主田庄了，他也不需要被拆分了。那么呢，这些个乡里豪民的特征是什么特征呢？中堂统概括说：身无半通青纶之命。”而窃三臣龙章之福，不为边户义武之长，而有千石名义之意。也就是说，他们无官无职，就不是国家的正式吏员，但是呢，家里千金，是吧？那么此后，从汉元帝以后，郡县大姓、乡里助姓、强中幼姓、豪幼豪族，在文献里边就连篇累牍。当然，我们说这些概念呢，这个古人写书啊，他概念他其实不是很严格，这些概念呢也都比较模糊，既可以指称经世贵戚，也可以指称官僚世家，也可以指称乡里豪民。你比如说刘秀的舅父叫樊哄，他是南阳人嘛，是乡里朱姓，他的父亲叫樊崇，土地很多，经营林木。渔业放高利贷，但是他的身份是啥呢？被推为半官半民的山老，但是他影响却很大，主要影响是宗族。你看，镇善宗族，恩家乡里，恩家乡里主要是放高利贷，大家缺钱了可以给他管他借。他们的经济力很强很大，但是我们要明白，马克思韦伯这句话说的是对的，他说社会地位在中国。主要是由任官的资格，而不是财富所决定。你可能很有钱，但是呢，你社会地位没那么高，所以呢，这些个乡里的助姓、幼姓，他的家族要获得生存和发展，就必须和国家政权相结合。当然，从乡开始，乡社府、乡山老，进一步的出任郡县的官吏，是吧？这身为地方长吏，跻身公卿两千担，才能够提高家族的社会地位。这个过程就说这是一个逐步的过程。到了西汉的后期，那么呢，很多地方的大族、家族是吧，就开始和国家权力结合到一起了。那么通过以上的考察，我们可以看到，从西汉后期开始，无论是何种类型的家族组织，已经逐渐。利用他的家族影响力和经济力，在基层社会发挥作用，甚至在局部地区可能支配了乡里的秩序。但是这个不应该是当时的常态。家族对社会的支配，只有倚傍于国家权力，利用他的职位，也就是政治权力，才能左右基层行政的运作。那么的这种现象，与其说是家族组织对社会的支配，并发展到乡村自治，不如说是国家权力支配社会的一种实现的方式。从本质上没有改变国家行政一元化支配体制的格局，它也是利用了进入了国家的行政体系来产生影响，而不是仅仅靠他的经济力和他的家族本身在地方实现自治，摆脱不了国家行政支配。这是我们讲的这个家族这种组织，回过头来我们再看一看当时的民间组织，这个单，啊，这个单。
班作为一种社会组织概念，最早见于传世的印章和碑刻，是吧？我们这里边其实也就这么几块碑，第一个是昆阳都乡政委丹碑，是吧？那么这个碑呢，洪氏考证说是灵帝中平二年，也就是185年。碑文呢有这么几个字，我得快点讲，因为这个把这课件做完了没讲过，不知道多长时间啊。这个碑呢，你看它应该是这个县令来组织，是吧？这不叫县令，明陵君乘昆阳上乱之余，这都是这个他们这个黄巾起义以后了，来解个单，是吧？解单严府，府就是上报到郡了。目作用啥？它里面都缺字，说倾覆解殓，调频易覆，啊，调频易覆，这个碑文都很阐述。第二块碑呢是这个叫鲁阳都乡政委丹碑，这个碑呢记载在《水经注》里面有记载。据这个豫北超乡考证呢说呀，他说这块碑啊，1934年发现在现在的河南鲁山县。秦台后代的一个豪土里边啊，这个碑的呢，你看他也是这么讲的，啊，果弗为兮本存直眼，上贡征伟，下给更建，更建就是建更，建更是当时的亲自去服兵这个徭役的一种称呼，后面都断字，后面还列了各个乡的乡的主官，第三块碑呢是。酸枣令刘雄北，啊，这个碑呢，它的这个目的是什么呢？叫围坐正丹，照射门羹，富者不独逸乐，贫者等等等，如何如何又缺了，这么三块碑，他印的资料就太多了，是吧？我们举一个陆溥仪著述的秦汉南北朝官印征屯里面哪？找几个，你看这个什么什么什么父老丹，啊，这什么丹的父老印，那个叫心灵丹、长寿万年丹，这个丹那个丹。那么呢，对于这些个材料，就是我上面呢列出这些材料，以往的研究主要是注入和释文，考试是吧，并没有过多关注这个丹的性质和功能。从史学角度对这个丹的研究，是由于另外一个。碑文的发现，这个碑呢叫《汉室廷里父老丹买田约束实券》，是1973年发现的，在河南偃师，是吧？他刻录了东汉有那么一个里叫室廷里，那个父老叫于季，一共25个人，出资买了82亩田，那么就是这么一个这个碑文呢，铭文呢，根据这个前辈学者的考证。就可以把它清理到这么一个程度。说建初2年正月15日，室亭里父老丹的祭尊叫于季，祖师左聚等25人，共为约束十券礼制中，共为约束十券，这块要断就出麻烦了。这块断了，后面俩就是礼制中难以就不对了。礼制中的话呢，那礼里边还设一个制中这个官称，这个在文献里边在。目前所见，所有的新材料都没有，所以呢，就是这个邢一田呢，这个台湾那个学者，他说应该断到"共为约束十卷礼制中"，就说礼那个一个礼也有一个办公点，也有一个办公点。说南夷永平15年6月造起单，这个单呢是永平15年造的，那么建初2年把它立了，是吧？这造起单，大家集资一共是6万。1500买田82亩，说单中解单的这个里边的人有知，是当为李父老者共以客田借寓，得收田上茅屋谷食自给，既知下不争之，还田转于当为父老者，传后世子孙以为常。等等等等，就这么一块，他买单的目的是啥呢？就是谁来担任这个李父老，是吧？那么就把他买这个田借给他。由他来使用，是吧？那么呢，你不种植了，就是你家资达不到，假如说假达不到有资嘛，在这个时期就是30万，家资达不到30万，那么你就不能做父老了，你就把这个田转给别人啊，转给别人。
那么，对于这个单的性质，大陆学者一般都把它称为古代公社的一种残存，是吧？这几位先生大家都很熟，像那个宁可，他说是处于诗人之间组织起来的，进行生产和生活互助的一个诗社。叶根权说是古代公社的一种残存，基本上是一种互助性质的民间团体，这种判断都是正确的。但是呢，在那个时期呢，还无法了解这个单内的组织。它的作用，等等情况，那么呢，郁伟超先生，中国社科院的，他就把这个单这块铭文和汉印资料结合起来进行考察，他把这个单的研究追溯到商周，写了这个《中国古代公社组织考察》这么一本书，他的基本观点呢，大概就可以概括到这么几句话：说单是殷商时代王族的公社和。普通的公社是族名、公社名和地名的合一，说明血缘纽带还十分牢固。乡里行政组织产生以后，单和里是两种性质不同的农村基层组织。前面那部分我们可以不管的，我们就管它后面这部分。也就是说，单和里是两种性质不同的农村基层组织。如果这个观点成立，那么我们说的行政异化。就不成立了。那么我们说，就秦汉时期的这个单来讲，郁伟超先生把这个单、这个汉印资料和碑刻资料结合到一起来考察，具有开创之功。但是他认为单和里是规模相当的两种农村基层组织，这个论断应该是不成立的。他列举了很多这个汉印的资料，说这个。单内设官，设这个子官设置达到了12类，他这个写法是这么写，我这个今天我还把他书又翻出来了。他说单内又有，就没法判断。那么呢，如果按照他这么写法说，一个单里面设这么多官，是吧？那么一个单这个基层组织设立12类子官，其实有点令人难以想象。现在我们可以判断，他对这个单的。和理的关系的这个性质的判断一定是错了，但是他说单浮立于理而存在，而存在 那么有关单的资料的进一步披露，是岳麓书院藏的秦简，那个出版的书是第三本，这个简的内容呢是秦王政时期南郡等地属县上属的。上演的15个相对完整的一个案例，内容和书写格式啊，和那个张连山汉简那个正眼书类似。其中有一个案例叫时节晚案，属于因恐吓罪引发的疑狱。这个案例呢，是由这个晚来发起的。晚呢，原来是这个大夫配的妾，这个配的妻子死了以后啊，就免这个晚为庶人，在户籍登记里边。记录为免妾。配死了以后，婉因为逆之，被这个顾立是他家的已服人口，叫立，这个人叫石，被他恐吓。那么呢，他就把他恐吓的内容，也就是说那个布氏舍克石说呢是配生前答应给石的，但是呢没给。现在他就告他说：“你要不给我，我就去告你逆之。”那么呢，这个婉呢就把这个布氏和舍克石就给了这个石，给了以后他又烦，他又后悔了，所以他就先到高我去自告，就先控告自己，首先说我逆之，然后再告这个石恐吓，就这么一个罪名，这么一个过程，在这个里边他提到的内容就提到了那个单，是吧？也就是说呢，这个大夫配。想要以这个婉为妻，他就和这个中人、里人、大夫、快臣，走马是第三级爵位，走马权，上诏佳节说配有子婉所侍人，婉给他生了4个孩子，说我就不再娶妻了，就让婉做他的妻子，欲令入中，这是一句，说为妻嘛，就得当然就得入中了。除李丹赋，这就提到李丹了。
玉里人通饮食。说玉里人通饮食是什么意思呢？有什么实质的意义吗？然后说快等曰可，就入中。里人不幸使者除担负，他如人妻。就这么一段，是吧？那么在这个案件里边出现了一个概念，就是李丹。那么呢，我们前面看那个《汉诗亭》里父老聃买田约束实券提到的那个赵启丹，也是由诗亭里父老发起。所以呢，我这个简公布以后啊，我当年就写了一篇小文来探讨这个丹的性质和功能。那么从这个案件中，我们可以得出一些个这么几个信息，就是供词中提到的丹明确称为李丹，说明这个丹是以李为单位来解的。那么配诏记的保人称为中人李人，就是他既是配的中人，也同时是配的李人。那么晚入中就要处理丹户，说明这个丹是以宗族关系为纽带结合的。我们结合其他材料，这个简文提到的解丹人的权利和义务，大概我们他这个丹的这个权利和义务可能不限于此。我们从这个材料里边可以解读出这么两个材料，这么两个权利，一个是欲里人通饮食，第二个是里人不幸使者出丹户。这个欲里人通饮食呢，在《税务地秦简》里边，那个《风筝社》里边有一篇叫毒言，就舌头说这个人有毒，说舌头有毒，这个里边叫会饮食，意思是一个。那么呢，这个根据这个文书的记载啊，说这个某一个里有公司甲等20个人一起去告那个丙，说他有毒言，然后这个丙呢就自己就辩白，他说他的外大母同里丁坐有凝毒言，说他舌头有毒，他传染，是吧？所以31岁时就把他牵走了。说完了，他就接着说了：“说丙家既有祠，丙家既有祠，我们想那就是家庭祭祀。那么招甲等就是招告他这些人，说他们都不肯来，也未尝招丙饮。也就是说呢，家庭祭祀以后要举行一个聚会，大家一起喝点酒。这是一个。”说李既有耻，丙欲李人及甲等会饮食，皆莫肯与丙共悲泣。说的李中有祭祀活动，那么我和李人和告我这些人一起去会饮食，他们都不跟我用一个杯器来喝酒，这里就提到什么叫会饮食，那么会饮食呢就可以概括成两个类型，一个是家庭祭祀要招里人会饮食，和我们现在差不多吧。我们现在有了红白喜事，都要找一些亲戚朋友，然后呢是这个仪式结束了就得喝酒啊。第二个就是里中有祭祀活动会饮食，是吧？里中的祭祀活动在那个时期主要是社稷，是吧？社稷的费用由里人共同负担。汉书记载说高祖十年春，说有诗请令县各县常以春2月及腊时祭以阳至，民里社各置柴以吃。民里社各置柴以吃，就说民里社，那就是社分成好几党，国有国社是吧？县有县社，里呢有里社，里社由里中的百姓自己出钱。那么呢，这些个材料汇到一起，我们说，它就透露了这个丹赋的有这么几个用途，一个是礼社祭祀费用，祭祀结束会饮食；一个是单人举行丧礼的费用。那么这个丹呢，是以宗族血缘为基础，以礼为单位组织的一种民间的组织，是吧？这种民间组织当时称为礼丹。也可以再进一步的说，它是以礼为依托，以中心为核心，以社稷为文化符号的一种自发的组织。那么，是不是都是以宗族为核心呢？宗族关系比较牢的地区，解单以血缘关系为基础；性质杂居的地区，可能就不是以血缘关系为基础。你比如说，我们提到的那个《汉诗亭》里父老聃，他就是这个里中的父老，那么并
不存在血缘关系。但是呢，我们讲到这啊，这个可能时间要不稍微超一点。现在我们现在回答问题，需要有两个问题需要回答，就是这个单的各种称谓怎么来认定？郁尾超香的写法呢？这十二类单的这个称号还能是一个单的称谓？一口气儿讲了1个小时40分钟。我们现在可以判断呢，你看那个视听里那个单，它的父老就两个概念，就两个称号，或者说主事儿的，一个叫季尊，一个叫主叔。最近呢，赵平安呢，这个复旦大学的编了一个《秦汉印章封泥文字编》，从这里边我们可以搜出来这么多单，一共14种。也就是说呢，我现在判断这些个称号不是一个单的称号。是不同单的称号的一个集合。另一个最要命的问题就是说这些个汉印的问题，这些个印章的性质是官印还是私印？从印学著作来看，都把它著作为官印。如果是官印，它就经过官府认可，那么它的单子首脑就由官府任命。那么这样的话呢，它是不是就和应该是和礼并行的一种组织呢？它就自治了。但是呢，我们现在又没法找到这个印章到底是官印还是私印。我认为它是私印，也没有确切的根据。但是我们知道，这个印章国家授予的官印最低是百单，我们前面看的是200单，这个里边呢，它就是到了东汉就是百单，百单以下就不发了，那么呢，由此我们说，单这种组织，它的作用。主要表现为一种互助的性质，没有摆脱乡里行政支配，达到自治的程度，而且到了东汉的末年，官方还借用了这种组织的外壳，写成了各种单，被称为什么政委单，那么呢，这样的话呢，我们就可以得出一个结论，这个结论就是说，在中国帝制早期。国家不仅在乡村设置了乡部负责民事，而且设置了田部系统，管理农田水利事务和农业活动，设立亭部负责治安，三道体系 监控百姓的生产和生活。百姓生活在围起来的乡邑里邑之中，完全丧失了活动的自由。这种封闭化的体制，体现了国家行政一元化支配的广度和深度。所以，我们单独的介绍了家族组织和这个民间组织单这两种组织，它的价值主要体现为自我管理和简单互助，还没有发展到基层社会自治的程度。也就是说，整个来说，在中国帝制早期，国家确立的和实行的是行政一元化体制，当时的社会组织改变不了这种格局。以上呢，就是我今天。要给大家汇报的内容，谢谢大家。好，非常感谢王老师刚才这个精彩的演讲。下面这个各位线上的老师和同学，对王老师这个讲的这个问题啊，有哪些需要交流的，可以向王老师请教。我们是这个进入到这个抢麦的环节啊。超时了，不好意思啊。王老师，你好，我这说话能听见吗？能听到您说。我这有个问题，就说你说这是这个啥？这个行政体制一竿子插到底，这个系统在秦汉形成了，但是问题是，一直到民国，中国的农村，特别是边远地区，政府的控制是很松散的，要不然的话，这个毛主席讲的
红色政权、红军存在的那个理由怎么理解？就是在这个边远地区，政府这个统治薄弱的地方，这个是红军、红色政权可以存在。也就是说，一直到民国，政府对于农村，特别是边远地区的农村和统治是很薄弱的。怎么理解这个？特别是还有一个问题是什么了？还有一个文化差异的问题。对于这个边远地区的少数民族，实际上这个自治，这它的程度演变。这个问题，你能不能讲一下？张老师这个问题很重要。其实呢，这个中国从这个秦以后到明清，这个基层这个治理发生很大变化。唐以后呢，这个乡这一级就碎区化，其实就是一个划区了。再往下，它就是派系性质的一种管理方式。当然，对这个问题呢，学界也有很多的争议。那么呢，这就是后面。现在有很多学者在讨论这个话题。那么呢，您谈到我这个秦汉这个，也就是地质早期这个边远和少数民族的这个问题。这个问题呢，因为这个时期啊，资料非常有限。那么呢，我们从有限的资料里呢，可以给你做出这么两点解答。比如说这个边远呢，这个我们知道有一个长沙，马王堆汉墓，那个墓里啊，除了一个古地图。也就是说，在当时的这个武岭山区，武岭山区都已经很偏远了，那就是那个很难达到的那个国家治理的那个能力啊。但是在武岭山区的那个居民点儿，他都把它变成了行政里，被称为有42个，把它称为什么什么里、什么什么里，而不是郡。这个时期呢，就说呢，国家就说自然形成的那种居民点儿，或者叫聚落。在文献里边和在简牍里边都把它称为什么什么郡，那么呢，在这个里边呢，都把它称为什么什么里，也就是说完全把它行政化了，就是国家的行政统治已经达到了那个山区，这是您谈到的这个边远。另外就是说呢，少数民族，这个少数民族啊，像这个西域的少数民族，那个管理方式我们现在就文献或者资料就很有限了，但是呢，在这个少数民族比较多的地区。这个时期呢，设置的那个行政单位叫道路的道，这个道呢和县是同级的。它这个道的里边的那个设置，乡和里和普通的那个县设置是一样的。也就是说呢，它对于这个少数民族比较多，甚至比较聚居的地区，由国家直接统治的地区，它采取的仍然是一种行政化一体化的统治，而不是相反。就说呢，到了后代，它对于这个。更边远地区的那个管理方式，像个计米的政策呀、啊，像这个流官呢、啊，不是那个土官土司啊，这种方式呢，在这个时期还没有，就是所以说他这个中国历史比较长啊，就是早期他是力求统治到最基层，那么后来呢，这个说起话就很长，我简单说几句啊，就是呢，在。上中国地质早期，就秦汉时期呢，它是从封国发展过来的。那个时期的人的居住啊，主要是城居为主，或者叫邑居为主，它比较容易管理。这个时期的官的设置是最少的，大概是12万多吏员，6000万人。那么在中国历史上是最少的，后代越来越多了。那么就说呢，但是呢，这个它一旦有城郭了，一旦把它围起来了，空间就有限了。新增的人口就要四散，那么他再继续像以前那么管，他的成本就越来越高，因此呢，他就可能就改变方式了，啊，这以上就是我对您这个问题的一个解释，从两个方面做个解释，谢谢。好好。喂，王老师您好。你好。王老您好，能听见是吗？哎，能能能，你说。老师您好，我是那个哈尔滨师范大学的那个秦汉史的一个硕士。老师，我想就您刚才讲的这个问题提一个问题，就是您刚才所就是阐述的表达出来的一个核心的观点，就是关于
帝国的一个一元化的一个治理的一个模式。老师，我想问的就是，那他这种治理的模式，他的这种形成的过程应该大概是一个什么样的一个流程？因为老师，我们都知道那个商鞅在那个秦孝公时期的一骑变法，他提出了一个令名为五十，而相收四连坐，那就是他还有就是没有二男以上不分一者被其父，就这一系列的关于小家庭的一种推进。然后老师就是那个90年代杜正胜，就是台湾有一个杜正胜学者，他出过一本书叫《编户齐民》，就是他就是梳理了从春秋到战国，然后一直到那个秦国统一之前这段时期的这种编户齐民，还有地方的这种行政治理的一个整体的发展的一个过程。老师呢，我想问的就是他那商鞅的这个变法，在这个就是秦统一之前，然后还有就是春秋这一段时间，它是一个什么样的一个，它算是一个什么样的一种一种身份呢？就是它是集大成者，然后还是秦国到了秦始皇时期，它又重新的有了一个全新的一个变化。老师，这是一个问题。还有一个问题就是您刚才提到了这个军功爵制度，然后就是军功爵制度，那个司马迁在《史记》里面有一句话，就是名尊卑什么爵等级，他这个就是现在有很多学者已经确定了它是一个等级制度。那么老师呢，这种爵位等级制度和所谓的这个地方行政管理，还有这种一元化的统治，他们之间有没有一种有机的联系？老师，这就是我的两个问题，谢谢您。你好，这个是这个石浩天同学啊。您谈这个第一个问题啊，其实这个问题这个你要谈就是很多啊，就是说它是怎么建立的。这个怎么建立的呢，我们就简单两句话，就是说呢，这个我们反复的介绍西周春秋时期的那个样态，国家的权力怎么分散，然后呢这个社会的基础，这个家族是发挥什么作用。那么呢到了这个战国变法，它就是整个战国变法，不仅是秦国，包括楚国呀、晋国等等，其他不那个魏国呀等等，它都是一个加强国家权力、加强中央集权的这么一个过程，就是呢用行政的编制来取替原有的家族的对地方的统治和管理，它大体就是这么一个过程。那么随之而来，当然就是这个县制的建立、乡里的编制，这是一个。过程，这个过程在战国时期基本都完成。我们现在看到楚国的那个包山楚简，那个包山楚简里面也有很多丘的概念啊，就是丘陵的丘，它也是一种单位啊，一种单位。它那里面也提到了里，是吧？那个里呢，有的是直接隶属于县，有的隶属于乡，也就是各个国家它有很多的差别，就是呢它那个基层单位那个概念不一定相同，隶属关系也不一定相同，但是呢这个趋势、这个做法、这种追求它是一致的。因此呢到了这个时期，这个秦始皇时期，其实就是以秦国的制度统一六国的制度。六国本来它已经这么做了，那么呢它是五花八门，是吧？那么现在呢都用秦国的制度统一的规格来重新的编制，它大体就是这么一个过程啊，就是这么一个过程。这一方面的东西非常非常多，不仅这个杜正胜写这个编户齐民，日本学者也写了什么郡县制的推这个制度啊等等，写了好多好多的书，都可以解答这个问题。另外你谈到那个军功爵和它是等级的，它大概分成四个档，是吧？侯级爵、卿级爵、大夫级爵、士级爵。这个爵在这个商鞅变法时期，它是和一个人的社会身份和他的政治权利和他的经济利益都联系到一起。你比如说这个斩敌甲首一者，赤田一田一卿，欲为官者为百担之官，就他可能是这个爵位和行政权利有一个时期他是能够结合的，但是到了秦统一以后已经不可能了，已经脱离了。所以呢这个那个严不克不写一个从爵本位到官本位，那么就说呢其实
到了秦统以后就走向了官本位了，也就是那个官的那个品质、那个职级，它是权力的一个表征，爵位你想当表任何一个人，表明他的身份是吧？他可以有利益。但是呢，我给大家强调一点，就是说秦所建立的这个军功爵的等级，它不是固化的，它是开放的，它是流动的。其实一般人获爵能够获得很高就很少很少，多数在第七级、第八级以下，很难。那么到了汉代以后，他那个赤民爵那个就太泛化了，因此他和国家的这个行政权力基本脱离了。你不能说一点没有，对吧？大多数、绝大多数他是脱离了，他就不能对等了啊，不能对等。不是说你有多高的爵位，你就一定有享有多大的权力，但是他可能享受一定的社会地位。你比如说高爵者可以县令分庭抗礼，是吧？这是刘邦在这个诏书里面讲。但是呢，这是汉初刘邦时期，再往后可能这点都做不到。因此呢，这个爵位它和国家权力有一定的联系，但是呢，基本上到了后来就脱离了。谢谢你啊。老师您好。您好，听到了。那个我是渤海大学历史文化学院的一名硕士研究生，就是我那个最近的我的毕业论文也是和这个王权控制是有关系的，所以老师我看到您的 PPT 中我有一个问题，就是因为我看到老师的 PPT 中在那个讲到周那段的时候用了一个分权，就是讲那个周那时期的那个王权的这样一个支配体系吧，是一个分权的系统，是层层附属的分权的这样一个体系。然后我的那个论文中呢，主要是采取了那个晁复林先生的先秦社会形态研究中的一段话。我觉得他那段话，他是讲周王权的那个时候呢，实际上不是分权，而是分势。实际上呢，就是诸侯国的这个权力啊是很有限的，包括虽然有自己任命一些这个官员的这种权力啊，自己一些这个权力，但他的义务以及在一些重要官吏的这个任免上还是要听周天子的。所以老师，我想问一下，就是您对可能就是想听一下您的意见，就是您觉得这个西周时期的这样一个王权的这个体系，它是分权的这种性质更大一点，还是这种分势的性质更大一点？谢谢老师。你好啊，这个问题吧，你就采取这个晁武林先生的说法，因为我是用现在的概念，他可能更多的用的是当时的概念，他专门做这个先秦史研究嘛，写了很多的作品。那么呢，这个我讲这个分权的意思呢，就是呢，我理解这个周西周，他应该是天子与诸侯共治天下。那么你再思考一下，这个汉初刘邦，最初分封的时候，其实也经历了一段这个皇帝和诸侯共治天下这么一种格局。他变了个分势，那个诸侯权力有限，那个从礼的规范上是这样，但是呢，西周时期可以这么讲，其实到春秋时期它不一定这样。春秋时期那个诸侯就权力越来越大了，他不听天子的了。西周时期的礼制规定，那礼书都是后代的啊，都是后来成书的。那么呢，他所规范的那些权利，就是那些义务，不把就是说呢，他不能决定。那么呢，这个诸侯在国内，他掌控国他的诸侯国内的行政权、司法权，那诸侯国在国内享有这些权利，也享有军权。当然呢，他的义务，周天子去打仗，他有义务去应召、出兵，但是不代表他在国内他没有军权。因此呢，这个东西呢，就得你自己去理解。我今天讲的内容吧，我就是想说明西周春秋和帝制早期这个帝制时代它不同的方面。我这个概念呢也不一定非常准确，我把它叫做分权，就是周天子和诸侯共治天下这么一种局面。那么这种共治它就是分权。所以呢，我们看一看，你也可以看看那个《封建考论》那本书啊，那个里边他也这么讲，就是这个为啥他说他这个西周，因为这个西周春秋这个时期是封建社会，而不是这个奴隶社会，他也讲这个道理，是吧？就是分权，这个分权是现代概念，就是那个权力它不是一体的，是吧？它是分开的。你看到了这个魏晋的那个
这个东晋南朝，特别东晋，那么我们也都把它叫做王与马共天下，它也是一个共治，是吧？这种共治就是分权，我是从这个意义上使用这个概念。那么呢，那个朝鲜呢，他专门研究这个问题，他可能用的概念更准确。这个呢，你可以去按照他那个去写。谢谢你啊。谢老师答疑。老师你好，我是渤海大学的郑雨红。老你师，我好。想请问，就是在国家行政一元化的治理下，如何去看待汉代的二重的君主观念的形成呢？谢谢老师。我没太听清楚，你再说一遍。就是在国家行政一元化的治理下，如何去看待汉代二重的君主观念的形成？还是没太听明白，你具体一点。就是老师，请问去如何去看待汉代的二重的君主观念的形成呢？不知道各位同学这个听没听清楚啊？我是没有太理解他这个提问，但是呢，我可能明白你想要问这个意思，就是不是在这种君主这个行政一元化体制下，那么呢，在这个地方他也有那个君臣的那种名义，是吧？那么呢，是的，是的，老师。这种名义呢，其实呢，也就是说呢，这个随着这个西汉末年到东汉，依附关系的强化，那么依附关系强化以后，那么呢，这个很多的这个宾客、客和宾客和这个主人之间，这个关系要比以前更紧密，有形成了逆制的君臣的这种理念。他要为这个主人复仇啊，为他去经营啊。那么呢，在这个师生关系中，比如说京师和这个门生故吏之间，他也有这种逆制的这种君臣关系。他不是真正意义上的君臣关系，他是逆制的效仿，是吧？这种效仿，他要服从于对国家这个君的这种君臣关系，这种大的这种格局是不能改变的。他只是他有他在这种义务。这种关系比较强化，比较强化，表现了一种，依附关系的浓烈啊，依附关系的浓烈。那么呢，这种纽带形成以后，那么呢，这些个大的家族，他的地方影响越来越大，是吧？越来越大。但是呢，它影响大，它的实际的作用仍然是依靠于国家的行政机构，依靠于国家的行政权力，它并不能改变这种局面。它只是它的影响比以前要大了，是吧？那么在局部地区我刚才也提到了，可能会存在它的支配关系，是吧？但是这种局部的支配关系可能不能改变这个时期的整个的面貌。所以呢，这个问题啊，它因为这个东汉的材料也非常少，我们只是在这个那一些个碑刻里边，比如说《汉碑》里边，是吧？包括这个史书的一些个零星的记载里边，能够看到这种东西，是吧？那么呢，这，那么那那么这种东西呢，它又很难做一个量化的一种观察，所以呢，我们只能从宏观上去这么理解。你看到了这个，即到了三国时期，是吧？我们看那个走马楼三国的五简，那里边那一个县的那个各种部级，里面俩的那个姓氏关系非常复杂，那个大族的那种家族的那种面貌不是很明显，那国家的那个行政的统治、行政的那种关系在那里面体现还非常的强烈，就说呢，它改变不了国家的这种行政一元化的这种格局，它可以借助这种国家的行政发挥作用，但是它不能改变这种性质，这就是我对你这个问题的回答，谢谢。谢谢老师。王教授您好，能听到吗？那您说。我是安徽大学历史学院2021级的本科生纳尔苏。我想听了您这一堂讲座，我有一个问题，就是您在讲座中强调秦汉时期它是国家行政一元化的支配体制，那么其实大家都知道，在汉朝时期，汉朝初期就是。汉高祖刘邦分封了一些同姓的诸侯王，后来这些诸侯王享有一定的行政权力，能够自己任免官吏。这种情况在汉武帝削藩的情况下才得以解决。
那么您是如何看待这个国家行政一体化支配体制下出现的这种乱象呢？也是。对，你好啊，你这个问题呢和前面那个问题其实是一个问题，我这里边没讲到那个祝侯果，因为呢它只是在这个汉初这一段，是吧？那么这一段呢，我刚才说了，就是那我说这个西周时期呢是天子和诸侯共治，那么刘邦呢在这个分封的初期，他也形成这么一种格局，但是呢你要记住，就是诸侯国内部它仍然是国家行政一元化，我们这个国家行政一元化并不是说一定是汉中央的行政一元化。我是想说，在中国历史上，这个时期其实是国家的权力在主导一切，这是一个总体的一个思路。那么在这种思路下，在西汉初年，他分封了很多的诸侯、诸侯国，这些个诸侯王国，到了汉景帝以后，他的权力开始削弱了，就是七国之乱。但是就是起码我们说他有那么一段，那么这一段呢，他的国内也是行政一元化的体制，一方就是王国官制。王国体制一统京师，和什么叫意思呢？就是王国内部的整个的结构和国家的和汉中央结构是一样的，完全相同，仍然体现的是行政一元化体制，只是说这一块儿，那么由他来分管，这就是共治的这么，这又是一层含义了，这是共治的含义。但是呢，它仍然是国家行政一元化，不是说在王国里边就实行的是另一套制度，不是行政一元化的制度。它仍然是一元化的制度。嗯，好，我明白了，王教授，谢谢您的讲解，真的令我受益匪浅。还有哪位老师同学，这个向毛老师请教？老师好，我叫郭放，我是今年就是刚考上安徽大学的研究生。就是老师在前面的 PPT 中就是提到了一个就是皇帝掌握军政大权，但是就是在秦汉时期也出现了一些就是丞相他们的权力也很大，比如说像有赵高，还有霍光、诸葛亮、曹操一类的，我就说这种丞相权力的扩大，究竟是丞相制度本身的赋予的，还是说他们擅权所造成的？就这个问题。这个问题比较复杂。首先一点呢，我们讲皇权，讲国权，比如说讲皇权，不一定是皇帝亲自亲政才体现的是皇权，他这个制度本身，那么呢就有一个最高的权力就是皇权。那么呢，这个丞相的权力，他是由皇帝来赋予的。那么呢，在汉初这个时期呢，丞相的权力相对比较大，就是他主管一切嘛。叫无所不揽，是吧？史书叫无所不揽。那么呢，这个出现了这个相权的放大，或者说权臣擅政，其实它是皇权的一种变种，也包括外戚专权，也包括宦官专权，它其实都是皇权的一种表现，只是在一个时期。那么，这种权力的执行者的身份发生了转换，但是他不改变这种皇权专制的本质。这个就是我对你这个问题的回答。好的，谢谢老师。王老师您好，我是一个就是普通的听众，然后可能提的问题有点幼稚，我有3个问题，就第一个就是我们国家是怎么就是从那个集分权制到集权制的呢？是怎样产生的这样的想法呢？这个是一个本土产生的呢，还是借鉴了就是别的国家的这种想法，然后产生的这种？第二个问题呢，就是从集权到分权，或者是从分权到集权，这是一种社会规律吗？然后第三个问题呢，就是我们现在的社会是什么样的社会呢？多谢您。你这个问题吧，我基本不敢回答，
怎么讲呢？你就没法回答你这个话题呀、啊。你比如说这个集权和分权是不是个规律？从分权到集权，到底怎么回事？这个问题就涉及到面就非常广。你比如说这个，在这个西周春秋时期，我一直在想西周春秋，因为商代啊，我们这个资料太少，就很难去透视它。那么起码西周春秋时期呢，它算是一个国家类型。那么这个国家类型呢，我们可以把它称为封建社会。那么到了我们讲秦汉，也就是帝制早期，其实我们讲秦汉史不能从秦朝开始讲，它应该从战国开始讲。那么也就是说，战国从文献记载来看，进入战国的100年是空白，我们不知道。我们能看到的就是从魏国开始变法开始。那么这样的话，就说呢，战国到秦汉这个时期，开始从封建制走向了帝制，那么就从分权走向了集权。我们看到很多的政治上的表现是。当时称王也好，还是称君也好，他的权力越来越大。那么呢，国家怎么做呢？我们以这个最有代表性的秦国来看，大家看得很清楚，县制的推行，县设县，县是行政化，县以下就是乡和里，这种制度的推行其实就是加强中央集权，也就是加强军权的一个过程。那么这个过程它逐渐完成，是吧？那么呢，这种权力的这种行政单位的设置，它其实就是剥夺以前的在各级贵族手里的权力被收夺了，这是政治上。你再从经济上来讲，经济上这个时期以前我们把它称为井田，那么呢，那个井田它也是隶属于各级贵族，是吧？那个性质我们就中国土地制度啊，现在也搞不清楚啊。首先，就是我们可以暂时说它是隶属于各级贵族，但是到了各国变法，就把这个权力从贵族手里夺回来，实行国家授权，就是由国家来掌控，来国家来决定谁能够耕种什么多少土地，这就是所谓的隶属一公。就各个方面它都体现了从分权，你所说的分权到集权。那么呢，这种局面、这种体制，它所建立的这种行政一元化的体制，我说它是垂直化的，同时它也是脆弱的，因为它是刚性的，是吧？它是脆弱的，它就和那个西周春秋不一样了。西周春秋时期它那个基层的家族的权力非常大，国家管理不管到每个小家小户，它直接管到那个家族。是吧？各级贵族家族管他里边的事儿，每一个家族既是一个家族组织，又是一个生产组织，又是一个社会组织，又是个军事组织，这些个问题王是不管的，天子也不管的，所以它是弹性的。那个帝制以后，它是刚性的，那么这种刚性它就是脆弱的，所以呢，中国历史上是在世界各个国家来看的话，它是发生社会动荡最多的一个国家。我们看到其他国家有这样情况吗？当然，你刚才提的第二个问题说，说是这种想法是自己想的，还是从外国学的？那个时期和外国没什么联系，那个联系很少，有一点商业联系，那个就不足道哉，是吧？所以呢，你说现在是个什么社会？这个问题怎么跟你讲呢？你这话题，在座的各位老师谁也不敢去说这个话题，我们也不去研究这个问题。我们就说党怎么说，我们就怎么听了，好吧？谢谢你。谢谢王老师，外行问的让您见笑了，受益匪浅。没有，你想的其实挺宽泛，挺深远的，但是不能答的问题。谢谢老师。那还有没有老师同学向王老师请教的？那王老师，那我们就这个报告，我就简单总结一下吧。好，谢谢你啊。这个王老师今天这个报告啊，这个用了一个接近1个半小时，给我们讲解
叫周秦，之变革，国家这个国家治这国家治理啊，就是治备社会这个认识啊。王老师主要从三个方面，一个方面呢，国家行政一元化体制的建立，主要讲述了国家支配社会概念的由来。这个概念呢，我觉得这个我第一次这个知道这个有这样一个概念，因为这个先秦秦汉时期的国家这个早期治理啊，我也比较关注。而且呢，这个在这个概念当中啊，我觉得这。在中国古史当中有很多这个史籍记载都可以勾连出来，比方说周礼经常强调的叫"设官分职以为民籍"，《史记》当中所说的"以吏为师"啊，这些东西都是可以看出来这个一些一元化啊。而且从出土文献的角度啊，也考证了皇权不下线这一问题，并征引这个"管子"和"商君书"一推口这样一个概念。这个在这一部分，第二部分呢，主要王老师讲述了这个家族组织与国家权力的疏离与一委结合。在这里头呢，王老师主要是从这个血缘关系和地缘关系展开。那么这个展开当中啊，我在这个《左传》文公十六年当中啊，也看到这样关于这个春秋时期的一些记载，比方说这个器官则足无所避。这个器官和足无所避啊，就是官和足之间，在春秋时期啊就有这一些这个联系，所以说王老师在这里讲到呢，这个血缘关系和地缘关系这个变化呀，官和足之间关系，然后指出五口之家在那个时候《汉书地理志》当中对人口记载统计的这个从时政角度看五口之家这个形成，给这个王老师讲的是五口之家的汪洋大海，那个时候也是个小农家庭了。那么这个时期，这个家族组织啊，这个还是这个处于这个国家的支配状态，而不是呢像这个后期国家失去支配，进入丛林状态，然后就进入到一种这个这个叫这个豪强地主田庄这个是第二部分。第三部分呢，王老师主要从民间单与帝国早期乡村社会，这个王老师在这里头啊，实际上这个主要是结合出土材料。还有这个叫碑刻材料，一些这些材料，然后考证单为民间组织，是一种互助性质。国家在医疗管理当中呢，这个单呢，从这单上看是处于封闭化的状态。那么整个这场报告这个王老师呢，既有史实的考证，也有理论的思考，还有呢对已有观点的纠正。这个是对我们对周秦之变革呀，国家这个社会的之间的关系，使我们对秦汉史有一个新的认识。同时呢，王老师也回答了七位这个线上的道友啊提问，回答的非常精彩，非常感谢王老师今天晚上给我们做的报告，也非常感谢呢今天晚上我们相聚在安大学信仰堂。这个第32讲，希望各位老师和同学啊，这个继续关注安徽大学历史学院推出的安大史学信讲堂的第33讲。我们不久呢还要推出一个严大堂的春讲，也希望各位老师和同学关注。非常感谢王老师，这个也期待王老师以后有机会能够线下莅临安徽大学。这个指导讲座，感谢各位老师、各位线上的同学。今天这个我们32讲到此结束，非常感谢。好的，谢谢王老谢师，孙院长，谢谢感谢孙老王老师，师。我这个问题思考的还不是很周全，请大家体谅啊，谢谢，也欢迎那个盛院和其他老师到长春来。感谢王老师，好的，谢谢王老师，黄老师辛苦了啊。黄老师啊，再见啊，好，盛院那个疫情结束再找机会回来啊。好的，好的，好的，王老师，好，好，好，那再见啊，好，谢谢好，再王老见，师，谢谢孙老师，谢谢各位同学参加，谢谢各位同学各位啊，老师，各位好，同学再见，好，我结束了啊。